呦，又装可怜呢？还没有啊？大宝穿耐克了哈，真漂亮啊！哟，小裤子还2道杠，咋这么美呢？美不美？哎呀，真美！搞哟，今天天好，咱俩出去玩啊？去不去？啊？哦，墩墩呢？哄我呢？这屋咋这么臭呢？你告诉我咋回事啊？问你呢？好臭，好臭！你干啥坏事了？啊？干没干坏事？问你呢，在那装啥呢？好臭，太臭了！你闻闻，你闻闻，你闻闻，你闻闻！哎呦，哎呦呦呦呦呦！求饶了，干坏事了？臭死了！过年了，又长1岁了。哎呦，这熊崽这儿呢，这一年不能再装委屈了啊！听见没？长大了，成大姑娘了，是不是啊？听见了吗？哎呀，咋的？一言不合就犯困呢？装困呢？哎呀，困一个，睡着喽，睡着喽。谁睡着了？是大宝要睡着了啊？熊崽！哎，咋的了？那把营养膏捧来不就想吃吗？哪馋了？干妈妈哪馋了？啊？想吃营养膏啊？哎呀，这小馋猫馋的，哎。